你到现在你还在工作，还在上班，可是你其实是可以开始过着退休的人生。好，比如说之前我们常举子涵当例子嘛，好，子涵过去也是一个家庭主妇，也是一个上班族。好，所以到赛斯村来几年了？前后8年。好，他来这边，表面上也是来上班，可是也是来过着退休人生。各位了解我的意思？那这个就是他来退休的人生。好，所以在座每一个人，我再从另外一个角度谈起。好，我先不管外面的世界怎么说我还是要经常跟大家强调。好，虽然电视名嘴一天到晚在告诉你们，好像台湾过得水深火热，各位，我跟大家讲，绝对不是，绝对不是，你们绝对不要被那些电视的名嘴骗了。好，我刚跟大家讲，好，我太太才从欧洲2个礼拜回来。他们比如说我们讲一般的民宿，一般的3、4星级的这个旅馆，好，平常可能淡季的时候，假设是这个我们讲4000块欧元一个晚上，这样，不是400块欧元一晚上是多少？16000一个晚上哦，400块欧元哦，合台币16000哦。如果有在办展览期间，对不起，700块、800块欧元，800块欧元多少？32000台币一个晚上，你去住，你去住，听懂了没有？各位，房间比我们赛斯村还要小，赛斯村一个晚上多少台币？同学是2000同学是2000块台币，那边是800块欧元，32000一个晚上台币。你去米兰、威尼斯，各位，我现在讲的不是观光哦，是传统市场哦。你买个菜回来煮，一个人没有1000块台币打发不了，买菜回来煮哦，各位。然后一杯咖啡，便宜的2块欧元，最便宜的那种小杯的2块欧元，稍微大杯一点的，像这种杯子4块欧元，多少？160块台币。你去巴黎，住宿也是一样，平常400块欧元，展览期间800块欧元，立刻跳上去，随便吃一个午餐，任何商业午餐哦，没什么东西哦，一个人没有1000块台币打发不了，一个人没有1000块台币打发不了。各位，好像一心住日本20年了，日本的消费怎么样？交通费就贵死你了，明白吗？你像日本的 JR， 有没有子弹列车？好，所以常常我在台湾，我还是经常要强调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好，前上次我们大陆学员保证过来，他是广东四会人，四会是3级城镇，他们的平均收入是人民币2000块，四会的平均收入，台币是多少？1万块。可是物价、房价，好，房价当然跟台北市不能比，物价跟新北市一样。他们来这边买东西，告诉我好便宜，各位，我脸不知道往哪里放。而且四会是3级城镇，不是深圳，不是北京，不是上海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所以我在台湾，我真的觉得很每次你看电视的名嘴说我们水深火热，对，真的会害死大家。我告诉大家，台湾真的相对上是人间天堂。对，台北市的房子很贵，不要说你们买不起，我也买不起，1坪300万。各位，可是台北市、新北市的透天跟中南部的透天价差多少？1/8，1/8。台北市透天厝如果8000万台币或6000万台币，中南部只要多少？600万。
那个师太在吗？来，你现在住在凤林镇上吗？你们那边一间透天中古的现在多少钱？300多万，300-400万台币。凤林镇上透天，好，凤林镇将来如果铁路电气化通车了，坐火车到台北2个半小时。各位听懂了没有？所以真的我们会被这些名嘴害死。台北市精华地段当然贵，不要说你买不起，我也买不起。我跟大家讲，我住在这个新北市的新店，我住透天的，那时候我买多少钱？800万台币。我现在住的新店的透天800万台币。我没有要住市中心啊，我喜欢山啊，各位明白吗？可是我常常觉得很奇怪，我们的名嘴说的大家水深火热，你真的没有去外面的世界看一看，你真的没有去看一看，你真的没有去欧洲走一走。是啊，好像我们深圳过来的同学，你们还没有机会去外面看看台湾的市场，有没有？对，深圳现在所有的消费比台北市高了，比台北市高。好，但各位，我没有在做什么比较，你明白吗？我是要真的让我们在这块土地上，你要学会惜福。你说同样是透天厝，你可以去买台北市的8000万，可是各位，台湾人真的很懒惰。你只要坐捷运，甚至开车1个小时的车程以外的地方，房价可以降到800万。各位，我没有讲错吧？房价可以降到800万。对呀，像我住的新北市新店800万台币，各位，现在没有了，但是现在顶多也1000多而已啦，大概1000多而已啦。是啊，各位，中南部的更不用讲。好，你看你要选择住哪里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生活绝对不是看数字，看人怎么过，会了解吗？好像那天到台中去，好去开会，那天晚上同学带我去逛夜市，各位，好手表1只50块，也很准啊，比那个百达翡丽机械表，比那个劳力士机械表还准的，电子表当然比较准嘛。各位，手表1只50块台币。好，然后吃的，各位，你可以吃大饭店，好，1客熟成牛排，台币2000块、3000块可以。可是夜市，你可以坐下来吃1客牛排，多少？100块台币，吃到你想吐都有。各位，生活是看人怎么过，所以我一定要强调，各位。怎么样的惜福，怎么样的知足，你绝对不要让那些电视的名嘴误导，好像讲的每一个人都过不下去似的。各位，因为你知道新闻就是在危言耸听，我们的生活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是啊，好，我们再回到台湾人的生活。好，各位也知道，我之前每个月会跑1次香港，好，现在1年跑个3-4次。每次我到香港去。好，我会坐他们的电车，好，坐他们的公车，然后走在路上，我常看很多60-70岁的老人家拿着水管在洗天桥，在洗人行道。好，我们去香港的茶餐厅，一些工作人员端茶的、送点心的，常常是60-70岁的老人家。好，我去问我们香港的同学，各位是香港人哦，他说：“为什么你们香港这么多老人家都还在工作？”好，香港同学跟我说：“徐师，你不知道你们台湾多幸福。通常你们台湾的早餐店顶多开到11点，再累的开到下午1点。我们香港的早餐店会开到半夜2点，早上8点、7点开门，开到半夜2点。因为我们的店租很高，我们不会有一家早餐店到12点关门。对，有时候你们要吃永和豆浆，他说永和豆浆嘛，晚一点出门11点去人家关门的，人家是做晚上的。”到清晨的，各位明白吗？香港不会有一间店早上11点关门的，
到晚上3点。台湾很多公务人员老人家到了50、60岁就退休了，没事做，每天爬山、看报纸，有没有？各位，你知道到任何台湾的那种登山步道，你一定会看到大量的中老年人，就是每天固定来报道，在那边泡茶招待来往的登山客。任何一条登山步道，你去每天看，一定有人每天去报道。都有哪些人？那些退休的人，中老年人，或是生病的人。他说，在我们香港不可能，地方小，竞争大。我们香港的老人家会做到70、80岁，会做到70、80岁。你不知道你们台湾多幸福。你们一般的生活水平，你们的老人家所过的日子，像比如说我们的公务人员，包括我们讲老师好了，好，苦命的了不起，让你做到60岁之前的哈，在这近几年往后延的，各位60岁之后，你每个月的月退俸有7到8万，